向真够早，欢迎收看今日7月初2公司大期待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香港版的国安法昨昏正式施行，大批香港人唔惊风险，照常行上街头表达不满。香港警方伫昨10点的时已经掠走370个人，若其中有10个人是涉嫌违反这个国安法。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就批评讲，这个法无分什么人，只要人伫香港的拢会使抓，实在伤超过。 针对香港市民出于下道，无惊港版国安法生效，就铜锣湾甲湾仔抗议，防暴警察用水车甲胡椒喷雾赶人。到暗时10点，警方逮捕差不多370人，其中有10个人因为被抢掉电视或者是香港独立或者是时代革命的旗啊，或者是标语，涉嫌违反港版国安法。喺香港，如果有刑事定罪嘅話，好似我本人超過3個月嘅話咧，我係不能夠 喺5年內參加任何嘅選舉嘅，喺法例上邊係啦。咁但係咧喺而家呢個條文當中咧，就似乎係永久咧都不能夠參選。港版國安法除了適用香港人，甚至連非香港籍或者是無佇咧香港法案攏適用。美國國務卿蓬佩奧批評，自由的香港不是世界上上繁榮穩定的城市之一，這嘛只是另外一個由中共統治的城市。 港版國安法第38條，敢若連美國人也包括在內，是侵犯到所有的國家。Article 38 of the new law also purports to apply to offences committed outside of Hong Kong by non-residents of Hong Kong, and this likely includes Americans. This is outrageous and an affront to all nations. 英國也開始修改入境的規則，好替英國國民海外護照 BNO 的香港人，上緊短6年就讓入籍英國。另外，也開放香港民眾用更加簡單的方式申請 BNO， 人數無設限，為香港人提供庇護點。That if China continued down this path, we would introduce a new route for those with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status to enter the UK, granting them limited leave to remain, with the ability to live and work in the UK and thereafter to apply for citizenship, and that is precisely what we will do now. 7月初1，香港回歸23周年，特首林鄭月娥第星期典禮講，一個月內各國條例加港版國安法攏生效，和一國兩制關係轉到正軌。過去一年是伊40年公務生活上困難的一年。面對香港的情勢增加更加多不安，真濟香港人依然是無驚國安法，繼續表達訴求。記者綜合報道。 香港版的國安法施行了後，咱政府嘛有在想辦法要支持香港人。昨昏7月初1，咱政府嘛成立台港服務交流辦公室。行政院長蘇貞昌就批評講，中國壞爸爸立一個法，會使去掠全世界的人，這是一個真恐怖的立法。1，請揭牌。 两委会主席陈明通、台港经济文化促进会董事长张小华共同献牌，宣布台港服务交流办公室7月初1正式开始营运。伫中国宣布港版国安法正式实施了后，陈明通认为这是一个政府支持香港的重要里程碑。那正式营运的这个日子，也是政府进一步实践称香港民主自由的重要里程碑。 透过办公室的成立，我们想彰显的就是我们跟香港人，我们是站在一起的，因为我们所坚持的是一种自由民主的一个普世价值。大约有20人左右規模的台港服務交流辦公室，主任是港澳處處長杜家芬責任，副主任是港澳處專門委員由撇如擔任，設置專人專線，提供香港人諮詢。由港版國安法規範範圍真寬，但民通認為，唔但對香港也是台灣，全世界人攏必須關心注意。而行政院長蘇貞昌更加批評中國，這是一個真恐怖的法。天朝帝國對世界子民發生的律令，所以這個法。 已經不是香港，也不是台灣，是全世界都必須關注的，有這樣的一個法律出來，我們真的是必須嚴肅的面對。這是一個很恐怖的立法，中國政府露出這樣的真面目，用這樣全世界沒看過的這種立法手段，可以中國自己立法管全世界的人。 總統蔡英文佇面冊發文強調，會部分政府民間和香港人上大支持。
民进党中常会是请中研院学者吴介民分析香港局势，并且建议邀请香港学者来台湾，甲台湾学者斗阵进行研究，帮助台湾学习香港金融甲国际化方面知识。蔡英文伫会中采悉，民进党成立的香港经济应用小组会整合建议应用对策。记者综合报道。进行三倍券，昨昏正式起稿，会使先去注文。根据行政院的统计，头一天拢总有超过179万人已经注文好势啊。好，我这个3倍券要结账。点 7-Eleven 爱绑嘅三倍券外面插健保卡，印有个小白单，摕1000块到柜台结销，就完成三倍券实体券的有个手续。但收到领主的通知简讯，这个15就当到超商领。操作方式加最暗是名字同款，再加赠一些购物金的部分，所以就觉得还蛮超值，也拿在手上还蛮有感。验过 7-Eleven 实体有个系统，伫早起9点一张线，无讲10分钟就出包。iPhone 的有个画面，唔是无法度连线，就是一直叫你等，无法度使用。之前领口罩也是这样，就是会先异常个一段时间之后，后面操作就流畅。那超商的系统各种三倍券的官网有一款银行的电子支付绑定。也无法度入去，经济部赶紧抢修，官网恢复正常。行政院统计，三倍券第一天开放转本实体券的有5家社会绑定，一直到初一暗10点，总共超过179万人完成手续，有用转本的占6%。前半个小时哈，那个纸本的预约就这个67000份，那电子的哈数位的这个绑定呢，就94000份，所以超过16万份。短暂的这个宕机哈，尽量能够克服减少。三倍券领取的方式分做实体券甲白数汇。领转本的除了7月初一伫咧4大超商有个以外，也当伫7月19日直接到邮局买。若是要办数位工具，无论是信用卡、行动支付，或者是电子票证，办好了7月15才当用。到年底进前，消费满3000就当领2000。这边4大超商为了要抢有个的生意，也推出真多优惠。像 7-Eleven 只要介绍成功，就送100块购物金。全家是使用全家电子支付 APP 有个就送50块的购物金等优惠，和三倍券搁再放大，先抢一波有个商机。记者综合报道。之前有一个日本学生对咱台湾返去日本了后，防验着武汉肺炎的病毒，甲有接触过的123个人，体检拢是阴性。不过咱政府有继续在验抗体，目前有67个人的抗体结果出来呀，嘛同款拢是阴性。另外，咱对6月29开始开放外籍人士入境台湾，不过即阵就有人在抗议讲，乃无开放中国学生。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讲，等北京、上海疫情较稳定，就会开放。第二日，日本的留学生回国了后确诊，相关接触者123个人已经进行病毒核酸检测，全部拢是阴性。指挥中心是进一步进行抗体检验，目前已经全部采检结束，60多个人的结果出来呀，拢是阴性的。60几个都是阴性啊，我们大概有验了3个方法，就是还要再跟专家这边再做请教啊。不过目前是没有什么特殊的状况。另外，从6月29开始，有条件放连外籍人士来台湾，包括志工、度假做临时工、商务活动等等。不过嘛引起中国学生质疑，是安怎干那因袂当回来台湾读册？但是中共爱等北京、上海疫情更较清楚嘞。应该是不会太久啊，这个中国这一波疫情稍微理性一下，应该会有所觉悟。其实会比较观察说他们那个大档的情况，因为他们确诊数目其实大家都不是很相信。不过后面7月份开始开放边境，但是会当入境的国家名单内底，台湾是去互排除。但是中表示，台湾无论是流行病学条件、防疫措施、疫情控制结果，拢有符合后面提出来要求。不过真无奈的是，因为台湾不是 WHO 的会员国，才会去互排除。我们也吃了一个很大的亏，因为它这里面有计算一个IHR 的分数，那但是因为我们不是 WHO 的会员国。所以在 HR 分数上面就变成是没有。
若是最近各界拢提出要扩大体检的建议，但是拢强调讲，台湾的感染率就是低，扩大体检并无符合社会成本甲效能。毋过无排除对特定族群来做体检。另外，网络医告示明者喙炎开始了后，目前也有400多万的喙炎无人领，原本是超过时间无领地失去资格。毋过徛伫咧方便民众的角度，会规划会当补领，到时阵会伫咧第13期网络医告开放补领喙炎，但是会加收手续费。记者综合报道。嘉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苹果日报》，昨昏是香港回归23周年，就算7一大游行申请无通过，也毋过有上万的香港人也是照常行上街头抗议，不满香港版的国安法。来看《自由时报》，美国联邦通信传播委员会正式认定中国华为甲中兴通讯是威胁美国国家安全的中国企业，所以下令禁止摕美国政府的钱去买这两间公司的设备。来看《联合报》，立法院临时会经过2天的调解协商，今日要处理农田水利法。这在修法的证据是要把水利会改做官方派任。国民党团就讲，若准法案有通过，一定会去申请大法官解说。来关心世界疫情也未冻点，大大影响观光业。咱国内老牌的五福旅行社昨昏就对外表示讲，要裁员20%左右。另外，劳动部公布上新的数字，5月份下大量解雇的案件有29件，上界大件的就是台北的文华东方酒店，加200外的员工死头路。国内疫情落来，国内旅游慢慢回升，不过边境继续封锁，观光旅游业依然大受冲击。老牌旅行社五福旅行社发出新闻稿指出，观光禁令会延长到7月底，后续疫情依然无明朗，国际旅游依然看无希望。所以公司打算增速组织，缩减人员20%以下，大约120人以下。不过表示也未达到大量甲人员辞掉。伫永西旅游也出现4位高阶主管陆续退休，总经理职务会由董事长兼任。不过永西强调，这不是节省人力。雄狮从疫情发生以来，并没有资遣任何一个员工。随上，观光旅游业依然在寒冬中拢无起色。劳动部公布最新的减班休困俗称无薪假统计，比前一礼拜比较，新增加106间的单位，1311人，其中83间8成集中在台北市。运输航空、成都这相关产业，员工是上严重。对我们台北市来说是影响比较大的。那它整个在观光的产业链，包括住宿、餐饮，包括批发零售，有些伴手礼，那还有一些旅行社等等，它都是受到影响的。除了无薪假、上新大量假人员辞掉的统计，也看得出来观光旅游业无好的情况。5月份有29件通报，总共1058人，大部分是以中小企业为主。甲4月份的56件来比较，呈现下降。不过，甲去年同期比较也是增加。其中以5星级酒店文华东方大量假212人辞掉上多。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天气，今日继续受锋面瓦境甲西南风的影响，各地拢有机会会落雨。咱来看云图，今日各地过大了后会有西北风，有的所在会甲昨同款，雨会落较大阵。若伫中南部、东南部外岛的澎湖、金门、马祖，今日规天拢有局部短暂阵雨，也是雷雨。金门、马祖到大埔会影响能见度。若伫温度的方面，各地无落雨的时会较翕热，高温是伫33度到34度以上。若伫大台北甲花莲有机会会升到36度。这阵嘛是热，甲真侪人拢已经开冷气啊！若无开冷气，一定会开电风，甚至是甲电风24点钟互断。毋过爱细致火烧的问题，尤其是即马天气热，会落西北雨，连日好天，连日落雨，电器甲电线就较够烧拍电，若导火就害啊！天气热，冷气的使用率高，真侪人拢会定期清理保养，但是清理的时候爱细致，因为高雄市大树区有一户徛家，1号透早火烧厝，就是伫清理冷气的时候起火。他是准备清洗冷气机，不知什么原因引起火灾，现在起火原因由火调人员调查当中。高雄市消防局提醒，通常火灾发生的所在拢伫困房，因为民众可能伫困，也是无伫房间内底。若是电器伤久，得长时间开的，也是电线拢总爆做火，造成内部的电线破损，就会引起火灾。电器都用的比较老旧，不就会吹电风扇嘛？用的比较老旧一点，它可能用久了，它机器自然的耗损，或者是它短路了。或者是你太久没有去清洁它，它几乎导电了，
可能就有这个风险。那刚好旁边又有一个可燃物，它就会扩大燃烧。毋若安尼像南台湾的热天真高落雨，还是做风台，厝内电线若是有破损，湿气可能会对电火布连的所在走入去。插电的时阵，就有可能会喷火青。这时阵边仔若是都有纸箱啊等等熬起火的物件，都有可能会着火。消防局嘛提醒民众一定要特别注意。记者陈焕宇、柯正俊高雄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全世界武汉肺炎的疫情，即马也伫增加。全世界的病例已经超过1069万例，死亡人数超过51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无新的病例，咱台湾共款遗弃447例，中国病例有83000多例，香港有1200多例。目前全世界疫情上界严重的前3名是美国、巴西甲俄罗斯。美国已经超过277万例，巴西超过144万例，俄罗斯超过65万例。伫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31万例，西班牙有29万6千例，意大利是24万例。7月初1国际日，美国通报新的病例就有47000多例，这是有史以来上济。美国即马有14个州确定病例，伫6月份的时，拢是加倍加一倍伫咧增加的。有专家就讲，因为美国政府对抗疫情的做法错误，若无改，一日加10万例嘛无啥稀奇。美国国家过敏甲传染病研究研究政府时出席参议院卫生甲教育小组委员会时表示，当看到人近距离接触、分住时无挂嘴暗疏忽政府提供的防疫指导风险，疫情恐惊只会继续恶化。4 states that are accounting for about 50% of the new infections. I'm very concerned and I'm not satisfied with what's going on. Because we're going in the wrong direction. We are not in total control right now. We are now having 40,000+ new cases a day. I would not be surprised if we go up to 100,000 a day. 根据路透社分析，在美国50个州中，包括加州、佛州、德州在内等14个州，在6月新增确诊病例数翻倍提升，死亡人数增加21%，美国全境确诊病例数增加46%。亚利桑那州的幅度上大是294%，南卡罗来纳加阿肯色州分别是增加200%加179%。There is no guarantee, and anyone who's been involved in vaccinology will tell you that we will have a safe and effective vaccine. 新冠病毒疫情也得到探烧，中国发现新型的禽流感，或者表示需要对这个病毒严加关注。It is not yet shown to be infected humans, but it is exhibiting what we call reassortment capability that have characteristics of the 2009 H1N1, of the original 1918. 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表示，中国一直密切关注新型禽流感病毒的进展，将采取一切必要措施防止疫情爆发。美国总统川普看到国内新冠病毒疫情无缓和，将目标指向中国。伊30日推特表示，当看到新冠病毒疫情伫全球摊开的模样，带予美国真大的伤害，互伊对中国感觉哪来哪受气。若民众看会到，家己也感觉会到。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欧洲，欧洲即马疫情转好，各国开始放量管制，要救经济。英国是宣布讲要投入50亿的英镑，要改善医疗、做公共工程甲基础建设。若德国甲法国的头人，即马是主张讲要伫欧盟设一个7500亿欧元的振兴基金。英国首相强生在中西部城市杜德里发表演说，表示投入50亿英镑，相当1800多亿台票金额，用来建设学校、病院、改善道路甲铁路这基础建设，挽救因为新冠病毒疫情而受到真大影响的英国经济。To build the homes, to fix the NHS, to solve social care, to tackle the skills crisis, to mend the indefensible gap in opportunity and productivity and connectivity between the regions of the UK, to unite and level up. And to that end, we will build. Build back better, build back greener, build back faster. 英国4月 GDP 萎缩20.4%，创下历史上上大单月衰退幅度。强生甲这项振兴经济计划称作新政，要拨45亿英镑，用来维护病院设备、改善急诊能量等。其他包括加强基础建设、亲像学校、绿色巴士甲宽频建设，要甲落后无受重视部分全面升级。
Für mich ist nur wichtig, dass wir zum Schluss mit einem starken Instrument aus der Debatte kommen. Natürlich wird es Veränderungen geben, das werden wir diskutieren müssen, aber es muss ein Fonds bleiben, der hilft. 另外一方面，德国总理梅克尔甲法国总统马克宏离到是伫德国梅塞堡举行会谈，倡议由欧盟提出规模达到7500亿欧元，大约代表25条的振兴基金。不过，这项计划却是遭到荷兰甲奥地利这些真欠的国家的反对，因为这有可能增加伊负担的债务。这些国家一向反对布鲁塞尔经由拨款，也有贷款借钱来协助新员国。Mais les fameux pays frugaux dont nous parlons, il ne faut jamais l'oublier, ce sont des pays qui sont bénéficiaires nets du fonctionnement du marché unique. Ce sont des pays pour qui participer à un espace commun de prospérité et d'échange rapporte beaucoup, beaucoup plus qu'à d'autres. 这项基金会提供补助金，予新冠病毒疫情上严重的国家，而且这国家也无一定爱行。记者综合报道。俄罗斯的修改宪法公投昨昏断票断煞，外界认为这场公投会替总统普廷永远执政的路铺好势，因为若准有通过，普廷的任期会当延长到2036年。目前开出来公投票，超过76%的选民拢支持修改宪法。据胡椒和宣布人员看，俄罗斯总统普廷伫公投最后一天去投票。这场国际主义的修宪公投，根据俄国中选会数字，投票率超过上级标准50%。В общероссийском голосовании по вопросу одобрения изменений в Конституцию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приняло участие 65% от числа участников голосования, включенных в списки. 俄罗斯这卖宪法是伫1993年制定，政界认为条文这卖无啥适用。今年这普廷提出修宪的议程，外界认为伊会推出保守派选票。这边修宪内容包括年金改革、禁止同性婚姻。不过修宪核心是过去总统的任期拢归零，代表掌权已经超过20年的普廷，伫这届任期2024年结束了，会让国再选2届任期6年的总统，相当会让执政到2036年。初步计票结果，超过70%的选民支持修宪。一直拢讨厌普廷长期打压反对派民众，伫圣彼得堡抗议，几60个人被逮捕。То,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ло, это нелегитимно, это не процедура, это никакой не референдум, это полностью сфальсифицированная и имитационная процедура, которую нам предложили. На основании ее, конечно же, никаких легитимных решений приняться быть не может. И я думаю, что здесь признавать результат этого голосования, конечно же, нельзя. 普廷的支持者也未少，虽然伊的支持率自相关的9成降低到差不多6成，依然是全世界领袖排头前的。英国媒体 BBC 引述评论讲，普廷其实会当唔免举行公投就修宪，表示伊对政局真有把握，也想要争取继续执政的合法性。记者综合报道。前几天6月30是刚果独立60周年。比利时当年是民的时，种族歧视的黑历史，即马拢互冰冰出来。比利时的国王就专工写批，互刚果的总统向因忏悔甲悔失的。破红色的雕像被吊起了，边的人画声拍不画。6月30，比属刚果独立60周年这天，80名者的比利时北部城市根特的市府官员刷走国王利奥波德二世雕像，表达对过去历史的反省。被学者批评名声正歹利奥波德二世，自1885年开始实行刚果自由邦，甚至将当作是家己的私人财产。为了要逼当地人采收树林，若是甲因拍，国下怒港的双手剁断，连囡仔妇女拢无放过。迄当阵有超过1000万人被杀害。到1908年，由比利时政府接手继续殖民，到1960年才独立。比利时国王菲利普特别伫咧独立纪念日这天，致函予刚果民主共和国的总统，对历史的创伤表达上深切的遗憾，也承认过去发生暴力加残忍的行为，也是方式第一遍对殖民统治后悔道歉。Disais précédemment, la Belgique partage avec le Congo une histoire commune. En 2020, nous devons être en capacité de regarder ce passé partagé avec lucidité et discernement. Un passé également empreint d'inégalité et de violence vis-à-vis des Congolais.
对比利时的后悔，中国民主共和国政府表示肯定，不过要求转型正义的人认为也无够。C'est une lettre de regret. Ce n'est pas une lettre d'excuse pour des choses passées. On n'est pas indépendant, nous acceptons pas ça jusqu'à ce que les gouvernements vont comprendre que sa place est dans le musée, c'est pas dans la voie publique parce que c'est une honte. 比利时是民刚过75年，在这期间大量的夺取当地资源，奴役百姓。就算在民主刚国独立了，比利时又还暗中监顾该国的政治。有学者认为，民主刚国独立之父卢蒙巴1961年被暗杀事件，比利时要参一脚。对这个学历史，民主刚国社会人士要求比利时赔偿。比利时政府可能要成立委员会来调查实名统治的真相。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国际上也有啥物大代志？咱做伙来去看世界。美军一架 F-16战斗机伫当地时间拜二暗，伫南卡罗来纳州的基地摔落来，飞行机顶有一个飞官当场死亡。这嘛是美国的空军3礼拜内第2届的死亡事故。来看印尼第3大省中加里曼丹，这个省发生火烧山，因为这个所在已经发生700多届的火烧山，所以印尼政府昨天是宣布讲，伫这个所在要进入紧急状态。来看英国有一个双脚红切掉清洁机照顾会的查甫囡仔，伊是法官，讲伊逐工要行10公尺来募款，要甲钱捐给病院。伊已经行半冬啊，即马一个囡仔已经募到4360万的新台票。镜头转来咱国内来关心，昨昏是澎湖开放去捡海胆的头一天，团中有一个负责人渡水。这个73岁姓罗的负责人，意外发生的时，拄好拄到海巡人员，解救起来时虽然无喘气，好佳在送去病院，即马有救回来。民众发现有人搬在海，赶紧甲救起来做 CPR 急救。澎湖后寮海沙埔出一中道，有一个捡海胆的负责人搬在水的，休假的海巡队发现甲救起来已经无喘气心跳。本日中午12时许，巡防区接获本属休假的同仁回报，在澎湖地区后寮沙滩发现溺水民众，立即救援上岸，实施 CPR， 后送至三军总医院救治，目前已恢复生命迹象。73岁姓罗的负责人抢救了，已经有喘气心跳，目前伫咧交互病房。这个吹的是澎湖马赛海胆季节限定开采第一天，无想讲连续2年拢传出有人淹水。去年开采前6天就发生3件淹死的事件，好佳在今年无再发生危险的代志。本次能成功救援，仰赖于休假同仁在海边戏水时发现异常的机敏性，也在此特别呼吁，如从事海上的各类活动，要特别注意自身的安全。海巡署建议民众去海边的时阵，上好是照伴，也要注意家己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那咱的汉光演习已经13天，唔捌出现过海军的减量级的畅水艦。那昨昏是出现伫咱台湾的东南海域，咱赶紧来看。继13年海军减量级舰舰，测意在台湾东南海域进行 SUT 大型鱼雷的实弹射击有演，甲已经对1个6级4级巡防舰海洋护正做8船，并且拍到。有计在汉光36号演习期间，15个再发射另外一发战雷。而发射大型鱼雷，专家认为主要目的是验证海军战力，因应中国连日来军机军舰威胁。一条大型鱼雷就使互航空母舰受到真大损害，2粒就使互伊沉入海底。未来的潜舰适合会设哪一种鱼雷这一些会有一些参数，这些参数也是要给未来我们发展我们潜舰国造作为一个参考。根据海军资料显示，海军舰舰有5摆发射大型鱼雷记录。现任参谋总长黄曙光2006年担任256战队队长期间，就捌率领舰舰部队实弹射击大型鱼雷。测试射鱼雷期间，一只美军 RC-135U 电侦机对乌克兰话起飞，一路沿着台湾东部海峡转往巴士海峡。期间拄好飞越操演区的周围，也引发议论。国军毋在海上操演，天降3型精定型飞弹车队，才互民众翕到出现在台东市区。测有个技术用3飞弹车队开伫台东市区，并且安排警车甲救护车开道，气势惊人。这个基本上不管空军的或者是海军的潜舰，那如果都是在这个汉光演习的科目里面，那基本上都是针对一个反舰的一个任务。
为了因应13到17进行汉光演习，花莲空军基地也执行演训任务，出动8架 F-16战机，每一架挂载2粒2000磅通用炸弹。对着失去保护的敌军登陆军团实施炸射，8架 F-16顺利完成投射，达成轰炸任务。记者综合报道。外交部长吴钊燮昨昏是宣布讲，咱台湾要甲非洲的国家索马利兰互相设代表处。不过学者较烦恼讲，中国因为伫非洲有军事的安排，所以一定会妨碍这件代志无遐尔好办。我国即将和索马利兰共和国互设代表处的消息。外交部长吴钊燮看起来满面春风，因为台湾的外交传出重大突破。外交部才正式宣布，甲非洲国家索马利兰互相设代表处，因为毋是正式的邦交关系，驻所国代表处会以台湾来号名。所国院长嘛，伫咧今年2月份带团来台湾签署双边的议定书，嘛见过蔡总统。他们的矿藏资源是相当的丰富，代表处关系建立之后，对于双方彼此互利互惠的这种关系会有所提升。吴钊燮指出，台湾甲索马利兰自2009年开始豆豆建立互动的关系，除了2个外交人员有互相拜访，嘛捌代替训练过所国的医术人员。医疗团队陆德辉嘛捌3届前往当地义诊，目前有3个所国的学生伫咧台湾读册。索马利兰伫咧非洲一个东北非，领土面积超是台湾的3.8倍，甲台湾有真侪相共的所在。有民主的政治制度，有独立的军队和护照。毋过因为甲索马利亚有领土和主权的争议，到今还未得到大多数国家和国际组织正式的承认，嘛无加入联合国。索马利兰伫咧中国贸设代表处，佮加上中国压迫台湾的国际空间，台索关系敢是会去受到冲击。吴钊燮强调讲，国际上对中国来压力是满满是，毋过台湾会坚持做该做的代志。中国跟索马利兰并没有建立正式的这个邦交关系，那我不认为说中国在这方面会跟台湾因为这件事情而关系变坏。因为这个国家跟吉布地很接近，所以大陆既然在吉布地有这个基地的话，可能会在这一方面有一些战略的考量，会阻挠我们。中国最近这几年渐渐扩大伫咧非洲经济版图的影响力，台湾甲索马利兰的发展关系，学者认为讲也是无法度避免去受到中国主动的压力。记者综合报道。政治的消息来关心，国民党进前因为不满监察院的人事案去占领立法院，因为立法院的议场是历史的建筑物，台北市的文化局即马就发公文予立法院，问讲这建筑物的本身敢有受到损害，若准有就会罚。立法院议场内底，毋但是主席台，真侪桌面拢红喷青色的大字，门顶面阁有钢钉。国民党团甲玻璃拍破，占领议场，抗议监察院长被提名人单局的人事案，展现反对到底决心。但是安尼作为可能违反文字法，因为立法院议场是历史建筑，台北市文化局已经发文予立法院来厘清。那最主要是因为，我们有从报载知道说，就是有这样的状况，那就是文化局是要确认说，那个文化资产有没有受到损毁，所以说我们就发个文，是请立法院做一个确认的动作。立法院议场是1960年起的，算是现代主义风格建筑，嘛是国家重大法案的催生地。2017年6月，台北市文化局指定是历史建筑，以文字法第106条的规定。建筑本体若是有妨损坏着，会当罚30到200万。国民党立委李德维认为，这个公文来证明议场无受到损害，嘛是好代志。门上的一小块玻璃有一些损伤，其他讲一句实在话，椅子也只是移位，那椅子再搬回去，其实都没有什么任何的不当。借由这一个公文来证明。我们立法院的这个议场没有受到损坏，我觉得也是好事情。议场伫登录是历史建筑了后，被破坏，这不是第一届。2018年，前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因为不满立法院要审逻基法，要拍破真侪位的大门玻璃，这是第一站。这届国民党占领是第2站。文化局会看立法院提供的资料，盘点受损害的情形。若是无法度复原，会启动会刊，确认敢是要开发。记者郭灿外报台北报道。台中火力发电厂的2号机即马伫咧放，引起风波。台中市政府讲要罚钱，不过进前其实互台电的罚单尾拢互环保署撤销。台中市长卢秀燕就呼吁环保署唔通阁为中火。那昨下晡嘛有30多个基层的医生反对中火的2号机重新启动。
台中火力发电厂门口争做抗议活动已经到第3天，国民党台中市议员罗廷伟身体无爽快送病院。7月初中昼天气也是真热，30多位医师、律师也有教授集合在台中市议会广场，表达反对台中火力发电厂2号机重新启动。对着环保署4摆撤销台中市政府的裁罚，第5张2000万的罚单也撤销，因表达失望。环保署理论上是中央跟地方是要站在一起，站在环境保护立场，不排除1个月左右内底，阮会想讲要是不是要有一个游行的活动无？我们是觉得有点失望了。如果只是用一些法律的法规来卡这个东西，其实你应该是要照顾到民众的权益。台中市长罗秀燕，搁在批评环保署已经变做台中火力发电厂的打击手。环保署的工作应该是要保护环境、保护人民，千万不要沦落为成为中火的打手。环保署在今年2月2号先撤销台中市政府废止台中火力发电厂2号机操作许可证的裁罚，也搁进前开出的3张罚单。6月29又撤销2号机重新发动的200万块罚单，强调这阵是回来到许可点燃的状态，依法2号机应继续操作。还没有做成准驳的话，都可以依照原来的许可的内容来加以操作哈。那这个在空法讲得非常清楚，我们是为我们的法治系统来撑腰。台中火力发电厂的议题一直摊开，台电环保署甲台中市政府互相指控对方政治操作。环保国民团体也分做2派，反台中火力发电厂第2号机重新启动甲支持现阶段。而台电是在空气污染用准范围内合理小套团发电，虽然反空气污染的终极目标是同款，不过对立的立场却是愈来愈严重。记者施荣华报道。咱台湾自今年正月出现头一个武汉肺炎确定病例个单，目前病例数加强447例。咱台湾甲中国遮尔晚，若这个成绩是互国际上真侪国家拢料想袂到。总统蔡英文捌讲过，这是全台湾人的功劳，因为每一个台湾人拢是上介强的防疫国家队。学者嘛讲，这摆防疫成功，互咱台湾人感觉真骄傲，嘛强化台湾的主体性。这个团结的感觉，应该想办法可以延续落去。咱来看今仔日公司带去台的新闻专题，后疫情新台湾。透早药局的门口排甲长落落，免2点钟，喙暗全部卖了了。疫情拄拖入来台湾的时阵，排喙暗是台湾人普遍的日常生活。为着防止疫情扩散，全台湾展开防疫大战。除了排喙暗，民众也拢配合中央无办大型的活动，也搁有一阵无名英雄忍受生活不便，全力配合居家检疫或者是居家隔离。每一个台湾人拢尽全力配合政府，做上界坚强的防疫国家队。就算讲人民的生活有袂少影响，看起来那亲像是危机。不过学者所看到一种希望和转机。在这3个月这个过程当中，我感觉其实这个疫情慢慢啊，嘛有互台湾有一个机会，咱全体人民啊，重新个用这种对抗一个敌人，还是讲这个病毒的这个过程当中，甲中国病毒，拢甲伊算一个，我讲是相近的概念。啊，在这个对抗的这个概念当中，我感觉台湾的这个主体性就会走出来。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民调，台湾人民的民族认同在咧疫情这段时间达到调查以来历史上悬，有8%的民众认为家己是台湾人，唔是中国人。学者也观察到，在咧防疫期间，政治斗争也减袂少。我是感觉讲吼，这因为疫情，所以讲迄个算讲较无政治斗争，当然。毋是讲迄政治人物彼此都遐尼好，即个社会期待是讲啊，咱共同来针对这防疫，吼，所以讲因的期待算讲 constraint， 吼，或者政治人物牛头搭牛尾吼，即款的即个惯性吼，都较无。新的这种台湾主体性是无分族群的，但是我唔知影讲即个和谐气氛会当过偌久。这届防疫成功，让台湾人感觉骄傲，也强化台湾的主体性。不过，这份社会力要安怎延续，真做是台湾继续向前的力量。有学者建议政府要赶紧加强社会福利制度，打造更加健全的社会安全网。
包括着健康保险，包括着这个长照等等，就是讲你互咱台湾其实的比较较弱势，也是讲较年岁较大。的老大人等等，因感觉讲因并无去这个社会排除，因拢去这个社会照顾着，安尼因就会对这个社会产生真大的认同。认同了后，咱这个社会就会团结，所以社会安全伊会创造社会团结，社会团结就是上坚强的民间的国防啦，比你买偌济迄个飞机、大炮拢更较好的一个国防，人民怎啊团结，因拍袂赢啦。面对变化多端的两岸和国际情势，学者是拢毋忘，伫咧防疫期间，真无简单形成一种无分党派团结的气势，会使保持，真做是台湾向前行坚强的力量。记者阿明经场随林坤明台北报道。苗栗竹南的运动公园最近有一个外国人伫遮摆摊卖卖啊，伊是对东非肯亚来的马拉松的选手，伊名叫做 Thomas。伊原本是想要来台湾学华语，兼参加招标的比赛赚奖金，结果因为疫情的关系，马拉松的比赛拢取消啊，就无奖金通好赚啊，身躯无半仙才会来摆路边摊。公园的单位顶悬有真侪双卖啊，若是摆摊即个外籍人士，伊的中文讲甲真好。以前先向人客来介绍产品，落尾总算卖出几啊双。哦，3双100这样子。3双是100，长的、短的都一样吗？都一样。手里赚到的钱是真无简单。即个拄肯下来 Thomas 讲，伊来台湾2年多，伫咧苗栗联合大学学中文，嘛爱着台湾。伊原本就是招标选手，伫咧真侪项比赛拢有摕到好成绩。包括2002年的法国半马、2007年的肯亚全马拢摕到好成绩，若是2019年分别伫咧日月潭马，阁有成功马2项比赛拢摕到冠军，但是今年受到疫情的影响，煞无法度参加比赛。我打算回国以后要去帮助他们，可是现在没有比赛，所以我觉得不可以帮助。但是无比赛就无收入，嘛，互伊的生活有困难。佮加上因为航班的限制，嘛无法度回去伊的国家。伊讲比赛时阵拢是穿台湾的鞋仔，伊嘛希望透过台湾的产品，会当有佮较侪甲台湾相连接的感情，嘛互生活较好过。刚好对帮助对外国朋友。至于他的工作签证，那就是要看他在哪个地方，人家愿意邀请他，好，然后帮他办理一些签证的相关的事宜。根据规定，外籍人士伫咧台湾学中文，必须要有研习中文的签证。目前Thomas的课程已经结束，毋过签证因为疫情延到7月份，也搁伫咧有效的期限。联合大学表示，若是有相关的工作机会，会互伊建议，必要时阵嘛会当找管道请外交部来协助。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上头来看，当年大概到毕业的季节，屏东万丹的万兴国中拢会举办体验的活动，互毕业生去参加。今年是专工带囡仔去过独木船，互囡仔留落来珍贵的记忆。看国中生坐伫独木船顶，野船长同齐过船，看起来是真有伴。其实，因有真侪人拢是头一摆过独木船，对这摆体验拢感觉真趣味。那个独木舟觉得很好玩，之前没有体验过，想到之后会很怀念。过独木船2个人一组，会使训练学生的平衡感和沟通的能力。屏东万丹乡的万兴国中，当年若到学生要毕业的时，拢会带毕业生进行无同款的体验。这届用以治为旁，禽为长做主题。地点就选伫大平湾。我们都每一年可能会安排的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然后像我们也有做过热气球，然后呢也有去浮潜。然后我们这2年也都是来这。谢谢学校在最后我们快毕业之前办了这个毕业活动，然后让我们可以体验一下水上活动，然后跟班上就在留一些纪念。这款特别的毕业活动，毋但互学生感觉真心惜，也真感谢学校的安排。校长阁强调，未来因也按算逐年拢会规划无同款的活动，互毕业生来参加，互学生伫毕业之前会当留下上珍贵的纪念和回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一般这水蜜桃拢是种伫山区，毋过伫台中外埔有一个老农民，伫2当前开始伫平地试种，即马成功种出高品质的水蜜桃，是一大突破。
水蜜桃属于温带水果，通常种伫海拔1000公尺以上的山区。毋过，伫台中外部有农民成功伫边地接挖种出水蜜桃。高山水蜜桃它需能量很高，爱困我爸，零上几度，比如说零上10度、12度，那他要睡200-300个小时，他这个不用，这个就困一个中昼，伊就有够啊，伊就会当生啊。林木生凭着10多年种植的专业经验，为水蜜桃的品种做研究。虽然拄开始边的人拢无看好，但是嘛无影响伊的决心。种出来的水蜜桃滋味嘛，互人真婀娜。香味是很纯、很浓，然后甜味又很，吃起来不腻，非常非常的爽口。原来大家看不太起这个东西，因为它这个东西就在这个地方好像不太适合，可是它真的是奇葩，能把它种出来这么美味、这么甜、这么香的一个水蜜桃这年难得的成果，台中市政府农业局的专员区长等人嘛特别去林木生的园仔内，向伊请教种的技术甲美感，嘛鼓励伊会当将技术分享，望成立产销班，提悬外部当地的农业经济。记者综合报道。生活消息来关心要拼观光，交通部的观光局开卖60亿，有推出安心旅游的补助方案，昨昏嘛已经起行。交通部长林佳龙是望讲，趁即摆希望互咱台湾的观光会当长骨，望业者会使推出有品质有路的旅游，建立观光品牌，甲人客城转来。民众今日饭店准备大日去，也代表国内旅游渐渐复苏。为振兴台湾旅游，交通部观光局搁较开挖60亿，推出安心旅游补助方案，7月初1正式上路。旅宿业拢咧抽一块大饼，搁配合进行3倍券，提出上大优惠。我们推出了住宿买1送1，那可以平日入住的话呢，可以送到这个房间。那饭店这边呢，也特别推出了一个住房3000元加码送3000的一个优惠活动。那另外我们还加码赠送了像餐饮抵用券1000元，还有住宿抵用券1000元。安心旅游补助方案针对自由行旅客，伫本岛旅游，每人逐工换赌1000，离岛增加到2000，团客每人逐工700。离岛1000，而且无分平假日。另外，游乐园19岁以下免费，全台22间乐园也搭配无共方案。除了旅客会当欢喜耍，为另外一方面来看，也互无法度出国带团的领队导游有机会会当对国内旅游环境更了解，也找到另外出路。消费满3000元就送1万元的现金抵用券，那还可以抽10万元的购物金。规划了各式各样的活动，欢迎游客的到访。在这么艰巨的情况之下，如果能够做足这方面的了解，那或许可以带给领队导游更另外一块层面的一个机会跟升级这样子。过去可能有一些假日要全家出游比较困难，那这次就不用有这个压力。那我也相信现在当然初步是像花东跟离岛南部的地方复苏的比较快，人潮自然会往比较中北部来移动。根据观光局统计，目前已经超过10万人登录，约9000间旅宿业者参加。交通部长林佳龙讲，国旅爱走向观光旅游化的观念，唔通用费式的观光，提醒业者爱精致旅游，旅客一直会过来，才会当永续经营。记者综合报道。台语文刊榜，咱来看世界经典的文学，真侪人真介意的《小王子》。这本册自1943年出版以来，已经互全世界翻译做300多种语言。那去年咱台湾嘛有台语版的《小王子》，翻译做台文，佮加声音，用台语读册互你听。即马台文的《小王子》是卖甲下叫。所有大人嘛拢做过囡仔。不过真少人会记得。这是《小王子》的经典文句之一，翻译者是住伫香港的台湾人蔡雅晶。因为无意中发现朋友翻译的广东话版，互伊决定要将《小王子》为法文直接翻做台语，但是并无台语文基础的蔡雅晶，要翻译进前爱先学晓台语文。我感觉上困难的，就是唔知安怎讲，无就是讲知安怎讲，唔知安怎写，这就是主要就是这两个感觉较上困难的所在。为学习台文开始到翻译完成，蔡雅晶用2年的时间，后续出版社嘛用年外的时间修订。
正人合作完成的台语版《小王子》到今已经第4刷，卖出这么好的成绩，其实嘛代表台语文的阅读环境愈来愈好。所以台语文的出版品若是卖500本、1000本，就代表讲愈来愈侪读者是有接受到台语文较正版的观念，吼，较正式的教育的观念，有法度来读这类的出版品。若是读者愈来愈侪，就代表讲台语文的环境实际上是愈来愈好，愈来愈侪人有完整的台语文的能力，会当来阅读传承咱的母语，这是一件最好的代志。语言唔但爱讲，嘛爱会当写。创雅晶希望这本册会当做一个示范，互大家熟悉台文的水。我当然是希望讲这本册会当起到一个敢若示范的作用，就是算讲会使鼓励真侪人。其实台语唔是会使讲尔，嘛是会使写，嘛是会使写真优美的物件。会当用一个语言翻译甲创作，除了是认同语言的价值，嘛定义互语言新的生命。创雅晶嘛讲到，每一种语言拢有家己特有的民间智慧、历史典故甲文化传承。除了生活中爱讲，嘛爱靠文字记录，才会当真正的保存。记者杨淑晴、张玉水采访报道。世界真新色，咱来看有一只细只的牝仔囝的历险的过程。美国的威斯康星州有一只牝仔囝，唔知是啥物原因，头是藏入去一个塑胶桶底，若这个塑胶桶就卡伫伊的阿妈棍，所以呢，伊家己目睭嘛互炸掉咧。好佳在有拄着一对好心的翁仔某，甲这塑胶桶摕落来，这个过程嘛全部拢互翕落来。We got a bear here. Poor thing's got a tub on its head. Oh, he's getting scared. 一只水只熊头壳顶当一个塑胶桶伫咧受水，看起来真疯狂。美国威斯康星州一对翁仔某赫特加翠西亚，27去钓鱼时阵，发现湖内边有一只动物头壳顶当一个塑胶桶伫咧受水，本来是狗，无想讲是熊。Just a baby bear here. I remember the most is that bear panting heavily trying to get air. You imagine having that down in the water, it sealed it off so it couldn't get fresh air into that jug. 看这只水只熊头壳顶当一个塑胶桶，强要无法度喘气，因决定要解救。不过这个塑胶桶骨溜溜，无啥好抓，第一遍失败，第二遍才成功。Yes, gotcha. Yeah, go. We saved our little bear. 赫特加翠西亚甲这只水只熊头壳顶的塑胶桶拔起了，无随走，在伊后壁一直到看到伊上花才安心。规个过程被翕落来放在网络顶，观看次数超过61万次。赫特军算就讲要去买一张彩券，因为若要拄到头壳顶倒一个塑胶桶的熊，机会是比钓奖还佫较低。记者综合报道。真正有惊无险，好咧加载。当年的7月份，咱来看7月份到10月份，非洲肯亚的野生动物保护区，嘛有地球上人讲上大规模动物的盘耍，这是吸引济国际观光客去看。若这观光客嘛是当地趁家主要的收入。不过因为今年疫情的关系，无游客行脚到，所以当地的民众即马因的生活嘛出现困难。领养规群走过大草坪，无偌远的所在有花白甲因顶条条。困难的马赛马拉野生动物保护区，就要迎接动物大盘耍的旅游大月。不过今年受到疫情的影响，变改关起来，到今连一个游客都拢无看到。This time, other years, the past years, is always a very busy time when the migration is onset. The wild beasts are crossing. They are behind those hills over there, coming from the Serengeti, and usually this time there is thousands of cars, thousands of tourists. 游客无要来，这个保护区内底做观光产业的居民，趁食随出现问题。业者讲，因需要暂时减少人力，才会当维持基本的运作。若是观光无好，连带嘛影响到附近的村民生活出现困难。经营观光园区的经理讲，较早定来游客会捐款赞助，由伊来买米粉，逐礼拜一遍发予村民。但是即马要维持定期发放已经有困难，连政府的援助嘛已经停落来。They brought us food only once during the second week after the borders were closed. But since, the only distributions that we've had are those organised by the community. 昆阿当局预计后个月甲边界重新开放，但是外国游客无一定会当真紧就回流。伫咧观光恢复进程，马赛马拉的村民敢会当家己想办法动落去。记者综合报道。
天气报你知，甲乡亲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各地无落雨时会较翕热，高温伫33度到34度以上。若伫大台北到花莲有机会会升到36度以上。过昼了后，对流的发展会较旺，所以伫各地有西北风。若北部也阁有一寡山区会落较大阵的风，乡亲爱细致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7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4度。若外岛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3度。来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第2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乡亲顺心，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电推小姐。前几天甲朋友冤家，心情有淡薄仔艰苦，真歹势。咱今仔日要讲的事是吃亏。吃亏汉字写作吃亏，罗马字写作可以吃，可为亏。吃入声第4调。亏第1调，吃亏其实就是现代词可怜啊的意思。早前常常在用，不过现主时已经较少人用啊，真无彩。吃亏是一个真水的词，若无人用，这真正是可怜啊。甲伤心、吃亏意思差不多的，阁有怨气、气心、懊恼。忧愁、郁卒、苦楚、心酸等等，台语词内面有这么多伤心的话意词，才有人讲，咱台湾人是对伤心真有感觉的一个民族。嘛无怪古早的台语歌、台语电影内面，悲恋拢是上主要的题材，怨气、气心拢是心情无好。不过，这2个词较有吼，拢是你啦，这种怪罪别人的意思，甲吃亏这种较属于自卑自叹的感觉无同。懊恼是无甲代志处理好势，所以感觉真后悔的心情，主要是针对代志发展的烦恼。忧愁甲郁卒是长时间的伤心，有可能因为感情状况。生活也是为着人生大细项代志咧烦恼，大家拢会心糟糟，足无快活。若苦楚甲心酸吼，迄种感觉较强，若像心肝头有尖咧尾共款，亲像人讲，
我君离开千里远，明日思君心酸酸，迄种苦楚甲心酸。人讲好花难得成双对，身边无伴伊就上吃亏。虽然大家拢介意双双对对，有人做伴，毋过其实一个人生活嘛真幸福，无遐尼可怜啦。留吃亏，怨切，切心，懊恼，郁卒，苦楚，心酸。人的心情有好有歹，真正常。有时感觉家己真吃亏，嘛无要紧。当有气来的时，爱记得振作哦。今仔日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